川川，你在干嘛？川川，找地方下蛋哈、怎么会找到这边呢？啊，就讲，你找地方下蛋，为什么会找到这边呢？很明显，这个不是你睡觉的地方啊。川川，就是喜欢妈妈的头顶啊，头顶那堆乱草哈、是吧？尤其是下雨天，暖暖哦，是吗？你看，给你弄到这样乱，川川，川川，还在考察是吗？看适不适合下蛋这边，看适合下蛋还是适合拉屎哈，是吗？臭小鸟，是臭小鸟，嘿，去哪里？等下来了，川川，木鸟，你的这个小霸王，全部小鸟都要让住你哈，这个小霸王。川川，我们亲爱的川川，哎呦，小母鸟，是母鸟吗？你是不是母鸟？是母鸟吗？看样子很像母鸟，看 pattern 很像母鸟，从来不下蛋。等下一验出来，结果是公鸟。哎呦，妈妈眼镜掉下来。小母鸟。你是借妈妈肩膀来站是吗？很像站树枝这样理所当然是吗？母鸟，霸王来的啊！你是霸王来的，你是这个房间的霸王来的。阿布丁哈，阿布丁怎么疼你？哎呦，把你宠上天了，这个小母鸟。串串串串一副有数哦，串串哈，哎呦。每次打布丁，布丁都这样疼你啊，圈圈。圈圈，好了，我抓你下来。